无双呀，我们来了！年轻就是有劲，冲！南山新线亚马逊环线，我们来了。导航途山轻轨站1号口出发，全程大约11公里，累计爬升约700米，大概用14到5小时。途经南山无双崖，再到亚马逊梭罗沟，最后反穿须灵峰，从3块石下撤，回到起点，是一条小白进阶路线。朋友们记得点赞收藏，我先冲了。来啦，亲爱的兄弟们，现在是10点48哈，快点快点！南山那条路哈，我又来了哈，这是一条很休闲的路线，又是森林防火站。好想回家。又是那个中间路口，又是上400路哈。前2天南山16峰哈，刚好经过这里。今天去南山亚马逊野川，Go Go Go， 出发！来啦，熟悉的配方哈，前面那点路依然不用解释哈，全是400路，还是那3个字：无双崖，进口哈。上坡坡走炮弹坑，看我们多肉小姐姐哈，没有演技哈，全是感情。无双崖都开始认真的爬了。还是那句话哈，无双崖那个炮弹坑，无论你来爬了多少次哈，第一关总要多穿几下，好在哟哈，一点也不累。没有，对不对？无双崖真的有强度。我们来得开市区了，加把劲儿！来了，亲爱的兄弟们，无双崖我们来了！无双崖走了哈，刚才说点小状况哈，那个在树枝咬了一口，我的天，大脑壳。有点事啊，没事，接着往前面走哈，那上面是上3块石的地图路线。今天是野川，我不晓得具体路线哈，先到部队就是反正非常有趣。无双崖那个火桥哈，那下面是走那个10峰哈，上3块石。我们这走那边哈，走亚马逊那个路线。哈哈哈！快点，看队友出来休闲爬，又遭拉爆喽！终于是到了水库哈，无双崖从那边过来，那个坡坡上来，往那条路接着走哈。刚过水库偶遇大部队，这条路线真的太火爆了，赶紧来爬！不是我们一伙了。我的天，他是帅哥美女，把我也拉进去了，好开心。这里出点小状况，山里树叶太滑了，小姐姐成功2个 P 降，哈哈，然后就起来了，哐哐一顿追赶大部队。终于追上部队了，又下好了哈，我们又走了，干嘛？我们还得学习，又去走了。来啊，兄弟们，又走错了，虽然说我们是走最后一个哈，他们走错了，对不对？我又成第一个了。这里就算是亚马逊森林了，地上树叶很滑，途经摇摇树，也是被迫营业的一天，都被薅秃噜皮了。野川小路体验感拉满，博主也是以身试水，没能躲过，一不小心就 P 降，经过又高又长的树林，就到达山底小河沟。我去，亚马逊森林真的走完了哈！这里就找一个皮降嘛，拿头嘛。终于下来了哈，看没得？河沟休息哈哈。拍个照片，接着往前面走哈。铁皮壳壳看没得？已经出来了哟！我的天，蟒蛇啊！蛇都水醒了哈！我的天，大山小心点哟！快走，全部流放岭南。我们流放岭南还不对哈，流放东北，不烦恼喂。再往前面就是亚马逊梭罗沟，被称为重庆小亚马逊。看看镜头里的溪谷河流，小梭罗沟哈，跟南山大猎谷那个一样。看没？晓得有没有胖盖哟？我胖哥找了一个扳机条了，来玩那点哈。梭罗沟一路还有点距离，趁着赶路时间来一段最近爬山的独白，聊一聊最好的爬山搭子。我发现最好的爬山搭子就是在路上遇到的人。之前爬山老想拉着朋友一起，结果不是时间不合适，就是在路上频率对不上。后来呢，就索性开始一个人进山，在路上遇到很多同行的陌生人，突然发现有时候还挺聊得来的。比如我这次去亚马逊路线，一行13人。我觉得大家都很好，因为大家在山里没有那些乱七八糟的身份，就只是一起爬山的人。大家不问生活，不问工作，不问年龄，甚至互相称呼的也只是群里昵称，或者说网名，只讨论这条线路、这座山。但真的就是这种感觉，特别纯粹，甚至之后连对方的名字都不知道。这种状态就特别适合我，对方只是这段旅程的一部分。如果有投缘的就一起走，如果没有的话也没有关系，这种没有任何压力的感觉特别轻松。一路上身边的人在不断的更新，只需要好好享受这段行程，后面回忆起来的不仅仅只是风景，也许还有这些有意思的人。所以不要一开始就期待去强求有人和你一起，你先出发，最好的搭子其实都在路上。走过前面溪沟，就到了亚马逊小瀑布。哦哟，那个瀑布哎，重庆的亚马逊哈飞行。这个像那个大猎谷、上原来谷那个位置哈，一个小鼻子侧起哈，只不过那儿呢，将来干嘛呢？是瀑布哈，环境自然都不一样了，被称之为亚马逊森林啊。成熟路线来得，天哪，亚马逊森林哈，
天哪！就他一个树在这活起哈，走。咦，非常明显。嘿嘿。哎，啊又遇到个水果了！哎呀，瀑布小心点，喝口水哈，真是鲜活。溪谷穿行，蕨类遮天，可以说这里就是重庆野区天花板。一路上边走边玩，真是徒步体验感拉满。走完这亚马逊溪谷，鸟语花香很惬意。前面就是竹林大爬升区域，为什么叫这个名字？是因为旁边就是全程爬升最多的绝望峰，所以在竹林这里必须要好好休整，补充能量，并且在这附近还可以顺带一些折耳根、蕨菜回家，还是很不错。走喽，一点0.04哈，兄弟们，走了，吃饱喝足，跟他飘带。走那个竹林过哈，看没？那个地方还是好魔幻哈。来了，亲爱的兄弟们，现在1点14了哈，刚才1点04休息完了，从那个黑圆的沟沟里面哈休息完了，一来就爬坡，那个地方像那个无双样里面的哈，3倍那个跑道坑，又高又陡，我的天呐！连续爬坡10几分钟没歇口气哈，终于是登顶了，是我们几个人，快来快来！投出了，又来了，多头来了，多头已经生无可恋了，不想多说一句话，想回长家会了，想回长家会了，快来，又来了，好了，我们的队员应该集齐了，差不多走了，走了，差不多歇好了，歇丢了，累了，走了，我前面走去了，到那个别墅去了哈。南山之星往那里下来哈，南山大理国往那儿下来，走那个凉水井的步道哈，往那前面走到大金鹰那个公路。你是不是第一回爬山了？第一次爬都没有强度的。休闲哈，今天也是休闲路线呢。但是好像你穿的最多，看说出来了。哎，我操！不脱，用那个靴鞋好点，不脱。你说姐你的感受怎么样？下次带你去爬那个大石头。说的有点累。又是树溪路哈，穿过来像农家乐的路子哈。下级都是大金的公路了。坚持住！抗战胜利博物馆那边是啥虚拟风，熟悉的配方哈，已经来了30次了。还从那边我们中年人是涂山一个环线哈，肯定往那儿进阶，往山上走。在干啥？兔子在干啥？我的妈，那里还没转过去，他都已经跑到龙洞头去喽。来了，亲爱的兄弟们，2点01哈，现在到了重庆马尔代夫，好凉快哦。从那个虚拟峰那个山腰哈下来山林，走那个河沟，沿着那边走，风非常的凉快哈。会钓鱼，看没？往那前面走哈，那条路线没走过，传奇的路线。呀，说刚才那个水库上去哈，兔子带我去野团哈，那边有个啥子来看的，在那边偷袭，当游击队我们去。我的妈！你走慢点噻，你走个快，快来看兔子爬一个。保温哈，对不对？行。跟前手快。这里还可以往上往那边走。慢慢走哈。嗨！他们好像来了。你在哪？你们在前面呢？还要好，再来，又有爬山馆哈。你慢点儿。2个走多快呀，大叔，慢点哈。2个是年轻人喽，他的那个速度是年轻人哈。哎，慢点，没得黑人喽。慢点喽。天哪，像过青山的马路一样。看起来啊，来哈，亲爱的兄弟们，2点19到虚拟峰哈，遇到了那个链条大神哈，好人好事。又在跟我装那个链条哈，今天把那个工程固定一下，拉起链条不得甩。再看一眼哈，开心的哈，加油，爬山愉快。哦，那个固定一根链子哈，哎对头，多的根其实也没用，它有点甩。你固定一根，下头那根是说因为我那天爬的，前天我来过一回。哎呦！爸爸，我们放链子吧。要得嘛，快来，加把劲儿！好强哦，快来！轻轻松松，干嘛？链条就装起，链条大神不能得点的。好，爬那个山哈，轻轻松松，安安全全啊！听到没得啊？那个是出的兄弟，那个铁路大神还在烤。哇，那个这条啊，我们都差不多了，有幸见证了那个工程哈，我们都接着往上爬了。这是虚拟峰的那个山顶了哈，那儿位置，确实那个比爬起好耍哈。山腰虚拟哈，叫虚拟峰，加把劲儿，走。
走。啊，走嘛，快点走嘛，我给你接到。啊，不行，我给你接到，走。3个一起走回头路。走嘛，还不让这个局长接过来。来都来了，快！你走，我给你举起走。我拉你，你这么快啊？这个不就卡着扛肩膀这么多，你看嘛？这个不2个3了吗？手都可以不用，真的。快！出来！不然那个黑人喽，我还少个手，你看没得？那不行，那个是拉的嘛？来都来了，还不滑，因为那个是晴天，挑战哈，不滑。这步都上来了吧？拉都不用拉了，兄弟，实在不行我还可以逮你一招。好，挑战2个人好，完成了。我跟他在3层楼，那个不自觉的摇晃哎，还是有点强度哈。啊，又来那个位置了，3刷那个位置了哈。我靠，兄弟们，我现在兄弟峰的那个山顶点哈，还得是从那上回事的过程说起走。好的，叶川大烈国的终点站，还是那个位置。我这还纯爬上来的哈，再来一遍。还有一个老队友哈，上次他一起我们爬上来位置。对头，又来上一遍，3里边了。来了，亲爱的兄弟们，2点45哈，那会儿这里是帆船了哈，一会儿帆船还在兄弟峰的山腰。到那个位置哈，可以下撤哈，去人机轻轨站。我们2个队友下撤了，接娃娃。我们现在接着往那边走哈，去3块石帆船。路线都是非常成熟哈，3块石一定要注意哦，经常有人要出事哈，这里一定要注意安全，平平安安回家哈。有特点大城市的特点哈，有造的坑。路线是多成熟，看起来都哈，确实也都。好想回家哈，想回家找妈妈。来了，兄弟们，3点18了哈，帆船3块石成功到达。这里时神必登啊，3块石，走这个灰头土脸，好没？帆船哈。走到3块石这里，今天的亚马逊路线就差不多了。本来抗战胜利博物馆就可以结束战斗，最后加了反穿虚灵峰和3块石，增加了爬壁壁的体验感，真心不错。从这里下去就是南山公墓区，然后到达山底起点处就结束了。总的来说还是挺有挑战的路线。啊，兄弟们，3点33了哈。进的时候是往那金口上，回来的时候是往那个公墓的那个山林哈，往上面穿下来。重合了哈，这是一条环线喽。下接都是森林那个防火站的位置。今天的路线就完美结束了哈，非常的轻松，非常的愉快。Nice。